我们现在来更换第二组胶片，那我已经把胶片装上去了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再来试试看，看这个胶片的效果怎么样。好梦幻哦，准备开始喽。哇，这是什么图案呢？大家看到了吗？哇！哦，这边有星球，哦，有星球，有各种图案。好，那我们来把它切换一下。哇，看到了吗？超漂亮的，哇塞！这时候放个摇篮曲啊，哦，还是放个那个放轻松的音乐，配合这个灯光，哇塞，超疗愈的啊！这怎么这么漂亮？哦，还可以调明调暗呢，哦，这样好像很神秘一样，还调很亮，还会变色嘞，哇塞，so cool。我老诶，哇，这个要买啊，这个要买啊！天呐，哇，真的超棒的，超级推啦！这么浪漫的，哇，看得真的好舒服哦，很梦幻，很梦幻，超级梦幻的，哇！哇，这是 Max 啊！哇，所有的全部都混在一起。这是第一个模式，这是第二个模式，这是第三个模式。哦，变换开始了，哇！这是一个胶片就可以做到这样的效果，它会滤过不同的颜色，这样投影出来不同的东西。看着我每天看低头看手机看到很闷，现在也在抬头看这个天花板的时候。哇塞，真的超疗愈的啦！哇塞，赞呢！哇，这个产品要给它大大推一下，买对东西了。